三位就这样为革命牺牲了吗？三位同志，请放心，只要有机会，骑兵会绝对追随你们的脚步。炳坤，你可不可以帮我？你怎么了吗？醒了睡了。刚睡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吗？炳坤，后里怎么了？你这么紧张吗？亲人，你看，探子回报，昨晚党内本来要召开的起义会议被满期发现，小朝间8属号的同志，他们都死了。什么？那你的身份会不会？我想不太有可能他们3位弟兄都是条汉子，就算死，他们也不会把我的身份公布出来。今天上午，主人也很平静。对工程营的班长，每个人发现真实身份是革命斗士。炳坤，知道参与革命是你这一生最重要的事业，为了革命而牺牲自己的生命，你也知道。但如果可以，你真的希望我们全家子能够平安的过日子。天啊，潘庆伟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舍不得离开你，那你就不要继续参加革命了。可是外面的百姓在受苦受难，难道你要我做什么？可是，难道你要我看着你和他们一样去送死？请不要讨论这话题。一直以来都知道，我想为国家做些什么事情。我看到这个情况，让他把这个唱起来。天，我真的不能我自身的感情，恐怕百姓的幸福。知道，但我真的很担心你啊。不会有事，不会有事。答应我，就是真的要小心。黄手，战术队里的，跟我来一个队啊！行，我可是偷偷潜进武昌城来的，不要这么大声啊！对哦，我没有罪哦。会不会是你的？不会吧？我去看看。Go！何人？同心同德，贯彻始终，青天白日满地红。是革命党的口号。那你快回他。山川壮丽，共产东南，加入革命你会红。季明兄，好！季明兄，怎么回事？昨天事情听说了，我见了就是为这事来的。有可能他们都兄，他就是工程营的班长金炳坤啊，他可是我们革命党的人啊！你看，那这就该你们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辛苦你了，季明兄。快去倒茶。在下姬炳坤，还没请教。在下黄兴。就是那个党内同志一致推荐最具时代远见及坚持勇于一生，可以说是最真正的左右护法之一的党内10大杰出青年黄兴，就是我。比你的问题小样大，敢不敢？黄兄，你今天怎么会来这？这很危险。昨天才今天来找你，是因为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。重要的任务是什么任务？我们的孙先生被抓了。什么？伟大的孙先生怎么会被抓？这不方便讲。因为你潜藏在新军的工程营，而孙先生应该是被新军所抓。别困动，我一定会利用我工程营卧底的身份救出孙先生。只是黄兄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班长，要逃进关囚犯的牢房，怕不是这么容易。没问题，只要你能带我进军营，我自然有办法。黄兄，有没有什么办法？一直以来，跟孙先生都从事着科学的研究，想要利用科学的方法来帮助革命。最近，孙先生发明了一项非常厉害的东西——阿屯。哦，
哦，我认识阿土，我在住老隔壁巷，阿土壁上，我跟他长。来，不是那个阿土，不是那个阿土，这是洋文翻译，洋人叫他 atom， 也就是原子的意思。如果把这个阿土原子跟子弹做结合的话，阿豚蛋，听起来要吃的，换种说法，那原子弹，没错，就是它，听起来就不可思议的神奇力量。皇上的意思是要用这个原子弹对付居于好几千名的新军士兵。要说是几千名，就算几万名都绰绰有余呀！太好了，宋先生有救了。可惜还没发明出来。虽然阿土把人子弹出去，但是孙先生已经想了办法，把阿豚跟麻醉气体做了结合。麻醉气体，刚好带领几罐之前实验好的阿土气体，请说像这罐，从哪边拿？上面写着呼气。没错，呼气是什么意思？我只要对你喷2下，你马上就会。上面写着呼气，你当然会想哭喽。怎么停了？因为我只喷你2下，所以效果只有1下的。这么神奇，我也试试看。你看没有喷我？我想试试看什么只有我有用啊。要不然喷的很累的。是啊，皇兄，你听我说，这新军里面的士兵南辕北辙都有，真要多试试看，完有人不会被催眠。那孙先生怎么办？不会，只要是人都会被催眠的。不信的话，你家有没有其他人可以试试看啊？皇兄，家中除了我之外，就只剩我妻子和不满1岁的小孩。小孩呀，小孩子恐怕不适合做实验。啊，皇兄，我想到了，我家门口刚来了一群红奶奶的难民，多的这实验的对象。啊，好，赶快带回去。不用去，只要窗户打开，就看得到他们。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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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远哦！你家窗户还真大，果然有一大群的难民可以试啊。我们可以实验。好，哪有这么大？我只要喷下去，呼气，它马上就会哭了。你懂了吗？这样你懂了吗？我喷。好，再来一个，我们。遭受多少不平等的待遇啊！这混难民一定满腔的不满。到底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哭得这么凄凉啊？明天可能放不了台风假。皇兄，很多是男士都该试一下女的。哦，好，我喷。皇兄，他的眼泪都往肚里吞了。受了这么多的苦难，却只能把心酸往肚里吞，到底受了多大的委屈啊！好，再来试一个。有个躲在墙角，以为我看不到他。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我喷。皇兄，他们在笑。哭笑不得。有所谓的气急而喜吗？没错。皇兄，真的太神奇了！还有没有别罐？还有没有别罐？当然有了，还有另外一罐，神奇的，搞起来。上面写着唱歌。唱的当然是孙先生最爱的歌了，孙先生最爱试试看。他听起你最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就算你没有听过这首歌，你也会唱。哇，这好神奇啊！我们是不是该再试一下下面的观众？你看啊，这位女士，一看就觉得她非常的爱国，她一定很有爱国心，一定会只要我唱喷她，歌的。她一定会开始唱国歌的。我太感动了，让我们用左手敬礼。这边有个小孩，我觉得我们要让小孩从小培养爱国的精神，所以叫我喷，他应该会唱国歌吧？不会，他手滑了一下。整桌了，非常有效。民国已经。
喷的很累的。是啊，我说你听我说，就算你喷了全军营的士兵，你只要他们一边哭泣一边唱歌，这样救不了孙先生了。云坤兄说的非常有道理，所以刚刚拿出来这2罐只是娱乐大家一下。真正厉害的是这罐，还有第3罐，上面写着空白。没错，这一罐可以说是孙先生的心血结晶啊！心血结晶，他以许多人类奇怪的行为作为依据。我想到阿屯跟麻醉气体做结合，这气体开放式的比例被喷到会发生什么事，只有当下才知道。而且它还有一个行为记录，所有会做出来的行为都写在里面。孙先生来说，这些行为都是这个人潜意识里最想做的动作。别说喷这个还可以做心理测验，知道孙先生的苦心了吧？知道，那事不宜迟，马上试试看。到底不做什么动作，我对你的潜意识。诸葛亮方式，诸葛亮方式，还给2万元诸葛亮呀！我今天做这个动作嘞，就是因为嘞，我用这种方式可以是要革命，让许多听不懂国语的民众能够了解，革命就是要这样子的，意思我们革命南辕北辙，我们在南部就要用南部的方言，在北部就用。没错啦，国语、台语都要革命啦，现在你知道了吗？我是知道，跟你学的蛮不像。就是学了一点口语，所以腔调怪怪的啦。都了解，你的苦心我都了解。事不宜迟，宇坤兄你也来试试看吧。皮卡丘。皮卡皮卡。宇坤兄，你为何要做这个？我们革命这个动作，从北部到南部方言不同，从大人到小孩年龄层也不同。对于大人，我们就用诸葛亮方法让他们理解我们革命的理念；对于小孩子，我们就用皮卡丘方法让他了解革命的理念。感情如此，这绝对是你啊！加油，宝贝！革命啊！我就真的了解了吧？有他都不理我。表示你还要继续的学习皮卡丘啊！我一定会继续发扬皮卡丘革命之路。这我了解了。那好像我们是不是应该要试一下其他的看戏啊？走，同兄，我们刚玩到前排。后排的难都没有玩到。没错，孙先生说革命就是要公平啊！你们昨天没有试试吧，这位先生？我喷！请大声的念出来。挖鼻孔做地板动作。挖鼻孔做地板。不会做。我觉得挺痛。没关系，我们就坐在地上挖鼻孔就好了。这位让你们为何要做这个指示啊？为什么能坐在地上挖鼻孔，而不是站在椅子上挖鼻孔呢？因为革命，我们也要把这个革命宣传到那些乞丐。非常好，没错，对。语言不同，我们就要从北部到南部用不同的语言；对，年龄层不同，我们就要成人跟皮卡用不同的语言；对，职业的不同，我们就要乞丐跟勇士有不同的语言。对，没错，一定是我们革命的先锋。那我们该找一个下一个革命同志了。哦，有一个装作一直没看到我，只有装没看到，还披着披风这位女士，我喷！请抽一张。革命志士会做什么样的动作？向左图刺。向左图刺，吃。再次吃。请问这位难民，你为何要做这个动作？你为什么攻击我们的黄金呢？我闪旁边了，他就不会打到我了。难道你是清兵派来的？没有，他是在这里
不日夜的练习啊，向左突刺，要刺满肌，要治兵啊。练身体，练身体啊！我的理解，想必在这个时代，我们都不断的练身体，我们要推翻满肌。各位小姐，继续向左突刺吧。等你练好，就让你加入革命军了。曾文帝。你一定是我们革命未来的栋梁。我喷！大声的念出来吧。又说挖鼻孔，他换别的。那你小弟，挖鼻孔是什么意思？为何你潜意识里这么想要挖鼻孔？我告诉你，我们的革命军就是靠挖鼻孔来相认。我们潜藏在不同的地方，可能在军营，可能在难民，可是只要我们一起挖鼻孔，我们就相认啊！这样才不会打成这样子。同志啊，皇兄，皇兄，好脏啊！我们是不是该找下一位？哎，不行啊，要留一些上战场的时候再喷啊。观众写了这么多纸条，不可能。哎，不行，要适可而止啊，不然难民会生气的。哎，警官，茶来了。我喷了，你喷。这么想喷的话，那你喷他好了。她是我妻子哎。好吧。机会难得试试看嘛。好忙啊！打麻将。夫人为何现在要打麻将啊？因为就中国，因为你知道我们传统中国最强的技艺就是什么吗？麻将功，国字懂吗？碰国，起来啦！这样你懂了吗？要打麻将不但可以练手劲，还可以练脑力。这样，身为一位贤妻良母，这样才是为了贤内助。赚一点钱呢。对。朱夫人真是贤惠明理呀！好，不要再玩了，好。时间不早了，李坤兄，该出发去救孙先生了。这一趟去，是生是死，我也抓不准。李坤兄，不会后悔吧？让皇兄一同并肩作战，去救伟大的领袖孙先生。这样的荣耀，你会死而无憾。很好，那我先到外头去等。警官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有个很重要的任务，现在必须要出发。又有任务，可以不要去吗？对不起，可是我一定要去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太危险了。我知道很危险，可是孙先生被抓了，我们一定要把他救出来。那你可以找别人啊，为什么那是你呢？找别人，小曹就被抄了，有朋友伤健都死了，你还要找谁？你不是答应我你会好好照顾你自己的吗？我现在只要照顾我自己，我怎么对得起我死去的弟兄？不行，你不能去。为了国家，为了革命，我一定要去。不行，你不能去。我的孙也死了，革命怎么办？万一你死了，我跟去了该怎么办？这两个东西是一对的，不会让他们分开。